封关了差距这么大吗？猫山王榴莲23一斤买的，前两天看啊、没封关之前我看60多、80多一斤，这家23一斤，是不是我买到假货了？但是我看了跟那个干扰啊，还有那个金枕呐、长得完全不一样了。因为这小玩意儿我看多少天了，你知道吧？太贵没敢买，没舍得买，知道吧？然后今天我看23一斤，我必整一个呀。它就长这样的，外皮挺绿的啊、简单咕噜一圈儿。我瞅瞅这玩意儿有没有懂的，真的假的这是？